本次艾菲克比赛的要求是设计一架水陆两用的轻型运动飞机。水陆两用飞机拥有悠久的历史，实际上，最早的飞机大部分都是从水上起飞的。这主要是因为早期的机场资源比较缺乏，而水上飞机在比较平静的水面便可起降，并不需要机场。后来，由于机场条件的改善，水上飞机因为其高昂的维护成本以及较低的气动效率，逐渐退出主流市场。只有在像阿拉斯加这样湖泊资源比较丰富的地方，水上飞机才能得到普及。近年来，随着复合材料的发展，人们又重新将焦点转到轻型运动飞机上。例如 Icon A5 凭借其时尚的造型加上可折叠的机翼，成为了轻型运动飞机玩家的新宠。但是这些设计还是解决不了一个一直困扰水上飞机的问题，那就是在水面上起降的阻力比较大。我们从每天来往香港和澳门的水翼船上找到灵感，运用效率高的水翼，减少飞机在水面滑行的阻力。我们在现有设计的基础上加入了创新的元素，设计了这架游龙号水陆两用轻型运动飞机。这架飞机的最大特点在于它位于机腹的水翼。飞机在水面滑行的时候，水翼为飞机提供升力，使机腹可以尽快离开水面，从而减少阻力。下反的翼尖除了可以减少翼端涡流，其底部破浪式的形状还能减少翼尖在碰触水面时因阻力而产生的巨大偏航力矩，使飞机的安全性得到很大的提升。为了让使用者可以更方便地储存飞机，我们为游龙号添加了可折叠的机翼，这样用户在每次飞行以后都可以方便地将飞机从飞行场地运回机库。此外，我们还设计了充满现代感的驾驶舱。驾驶舱配备的投射式显示屏，大大减低了驾驶者驾驶的难度。随着平板电脑越来越普及，新增的平板电脑架还为飞机提供了极佳的扩展性。